赵公山、中黄冠在四川的川水、川山游历了大半辈子，30年以后有这样的体感体悟呢，真的是因为四川不同的山水给了他太多的启迪和感触。所以我的流水里面，我想表达什么？我想表达都江堰的磅礴，我想表达巫峡的湍急，我想表达倾城之幽，峨眉之秀。我要表达的是目所能及的苍翠。所以在每一个音，每一次触弦，每一次前缀装饰、后缀装饰中间的铺韵都非常的讲究。但是这种讲究呢，又不能矮板。当我们谈到流水这样的乐曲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讲究音色上的讲究，作韵上的讲究，断句气息上的讲究，就不仅仅是音准、节奏，弹哪个地方。请跟随我的讲解来领略川中水象，水的万般景象。